开封位于黄河中游的南岸，地处中原和华北大平原的西部边缘。它北距燕赵，南通江淮，西至松岳，东抵清奇。它的附近是一马平川，无险可守。它之所以被统治者看重，关键在于它处在经济富庶之地，交通方便，利于居内控外。开封历史悠久，春秋时期郑庄公在今城南筑城，取开拓封疆之意，定名开封。战国时期为魏国都城，称大梁。南北朝的北周时称汴州。五代的后梁时为东都开封府，后晋改为东京开封府。后汉、后周以及北宋和金都在此建国都。元时为汴梁，明清时复为开封府。因此开封被称为六朝故都。开封城市不大，名气大，古名汴梁、东京，是中国六大古都之一，人称十朝都会。它的鼎盛时期因为北宋，当时人口超过百万，其繁华景象由举世闻名的《清明上河图》佐证。数千年来，黄河水滋润着这方土地，黄河水也摧残着这方土地。黄河每决堤一次，便用泥沙把这古城覆盖一次。不屈的人们在旧城上面造新城，形成了城落城的奇特格局。开封、大梁、汴梁、汴州、东京、东都、开封府，这些曾经在历史上辉煌一时的名字，都被黄河的泥沙无情地淹没。最近的考古发掘发现，在距黄河仅7公里的今日开封市地下，一层一层地掩埋了春秋战国时代以来的至少7座古城。黄河洪水泛滥，多次使古城开封遭受灭顶之灾。洪水过后，泥沙淤积，人们便在原址上叠床架屋，重建家园。淹埋在泥沙深处的这一系列古城，就叠罗汉般的叠加起来。专家说，开封地底堆积的是王朝更替的历史，每往下挖掘一层，历史就回溯了几百年。风水先生对开封的地形并不推崇，但对城内的建筑却自有见解。徽陈后录记载了北宋徽宗赵佶相信茅山道士的风水观，并且附注实践。园浮墨，掖庭额檐重出，有茅山道士刘混康以法浮水为人起壤，且善逐捕鬼神，出入境内颇有厌。又临登极之初，黄未广，混康言京城东北域行家少松，当有多难之祥，使命为数任岗部，以而后宫战雄不绝，
上甚喜，由是崇信道教，土木之功心也，一时宁信，因而逢迎，乃国力经营之，是为艮岳。